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自说自话的总裁。今天我们借着东印度公司的话题来聊一聊15世纪中国东印度公司。西蒲这些年从海外攫取了惊人的财富，欧洲其他的国家呢，在西蒲的眼里都算是看不上的穷亲戚啊，比如英国，比如荷兰，比如丹麦等等等等。这就导致了欧洲的王室们纷纷都效仿西班牙女王投资哥伦布的模式，找来了很多海盗啊，给海盗们投资，让他们转正成为航海家，组成皇家的特许公司，让他们再去找找印度。想想这群官办海盗们，再想想印第安人的灭绝，再想想中美洲文明的灭绝，再想想非洲的黑奴贸易，再想想鸦片贸易，再想想殖民统治，大家是不是就不足为奇了？大家也请想想，如果在15到17世纪全球化的进程当中，如果真的是这些海盗的公司模式取代了教皇的国家体制，那我们今天的世界又会是什么样子了？所以这些官办海盗们，这些特许公司们，都是人类在全球化进程当中误入歧途的惨痛教训。请大家记住他们的名字，英国有30个，葡萄牙有7个，法国有7个，德国有5个，奥地利和低地诸国有6个。低地诸国我们前面讲过，就是荷兰、卢森堡、比利时等等这些国家。斯堪的纳维亚诸国有8个。这其中呢，又以英国东印度公司和荷兰东印度公司最为强势。英国东印度公司最后成为了整个印度的实际殖民统治者，而荷兰东印度公司呢，成为了印尼的殖民统治者。讲到这里呢，就接上了我们前面讲到的满清1650年近海锁国的事件。这个事件呢，就导致我们的郑成功与大陆断绝了一切的经贸往来，大军何以为继呢？郑成功把他的目光投向了吕宋，投向了台湾，投向了日本。这是动了荷兰东印度公司不可能与任何人分享的奶酪啊。但是仅仅一年时间呢，郑成功的郑氏集团水师就击败了称霸半个地球的荷兰东印度公司，就攻破了台湾岛上号称东半球最坚固的堡垒。那郑氏集团水师又是多么可怕的一支部队了？这个故事我们还得从250年前的郑和船队开始讲起。如果把地理大发现看作一次全人类的壮举，那我们的郑和一定是第一个探索世界的伟大航海家。郑和在1405年下西洋所乘坐的宝船，比起哥伦布在1492年远航美洲的旗舰圣玛利亚号要大得多。哥伦布的圣玛利亚号排水量是500吨级，而郑和的宝船究竟有多大了？保守估计10000吨级。讲到这里，可能有人要问了，为什么郑和的宝船究竟有多大还需要保守估计了？我们查查史料不就知道了吗？我们中国不是最善于记载历史了吗？问题就出在这里，如果我们按照文献上的记载推算成今天的排水量，郑和的宝船有20000吨级，这个吨位太大了，和今天英国现役的卓越号航空母舰是一个吨位。所以西方人民都不太敢相信我们历史上的记载，排除了我们文献派的说法。然后呢，技术派根据当时的航路、停泊的港口以及海员的分工等等等等推算出来，这个宝船的吨位呢是10000吨级。对于这个尺寸，西方人民还是觉得太大了。可能有人会问，图纸了，这么大的宝船一定会有图纸啊，图纸在哪里了？找来看一看不就知道了吗？很可惜，图纸和宝船在郑和第七次下西洋回国以后都付之一炬了。因为在第七次下西洋以后，我们的大明永乐皇帝朱棣也开始忌惮郑和船队这个15世纪的中国东印度公司了。有爱好者统计过，
郑和船队是当时除了大明以外全球的第二大经济体，而且他还有目空一切的海军陆战队，还有傲视海洋的无敌舰队。这个世界第二大经济体一旦下海以后，与大明王朝的维系却弱得出奇，仅仅是三宝太监马和与朱棣皇帝的私人感情。郑和在第七次下西洋归国的途中就已经去世了，而此时的朱棣皇帝也已经老了，这条私人的感情线就此断了，因此再也不会有第八次郑和下西洋了。因为大明皇帝忌惮的是，下一个郑和如果是一位徐福那样野心勃勃的海贼王，他该怎么办？万一他的船队殖民了南洋，殖民了印度，殖民了非洲，甚至殖民了欧洲，殖民了美洲，100年后这支舰队的坚船利炮来到了泉州港，濒临了天津卫时，大明的皇帝该怎么办？而我们从几百年后欧洲的东印度公司们所作所为来看，大明皇帝对郑和舰队这样的忌惮并非杞人忧天呐。有一个传说，郑和下西洋是为了寻找海外的建文帝，不知道大家怎么看？小时候我对这个传说是深信不疑的，而且坚信法国球星里贝里讲的那个故事，他可是说他祖上是大明皇族。而现在呢，冷静的分析后发现，我们如果要去海外找一个人，这是一个间谍行动啊，最忌惮的就是大张旗鼓啊。比起建文帝的传说呢，我更愿意给大家介绍一个穆斯林经常讲起的传说。他们说朱元璋击败蒙古人是借助了明教的势力，这个《倚天屠龙记》当中讲得非常清楚。但是呢，明教并非拜火教，而是伊斯兰教。到了朱棣呢，他就撕毁了当年大明与回教，也就是伊斯兰教签订的最初的合同，绝不再输送任何中国利益给回教。所以呢，这就引发了史实上的一个历史事件，就是说当时伊斯兰世界的大哥铁木尔亲率大军准备征服明朝，而不幸的是呢，铁木尔走到离我们新疆库车还有500里的地方就去世了，因此我们没有看到一场东西方霸道君主的对决。而郑和下西洋呢，就是朱棣要让印度的莫卧儿王朝，要让中东的奥斯曼帝国这些伊斯兰势力给我好好的看一看，这就是大明的实力，请问我能不能撕毁合同？好了，还有一个传说，就是说郑和下西洋呢都是假公济私，他其实是在寻找一条自己的道路，一条通往圣城麦加和麦地那的道路。为什么呢？因为他郑和是一名虔诚的伊斯兰教徒，作为伊斯兰教徒毕生最大的心愿就是去一趟圣地朝圣。关于这个传说呢，我只讲一个故事，就是阿拉伯世界当年被蒙古的许烈兀大军打到埃及一隅的时候，蒙古人东方人我们会不知道从海路去往中东的道路吗？要知道元朝的忽必烈可是多次嫁公主给他这位老弟伊尔汗国的老弟许烈兀的，而且记载上这些公主走的就是海路，难道这些公主是去搞地理大发现的吗？所以说比起这三个传说，我更愿意相信的是第四个传说，就是说郑和第七次下西洋终于完成了他作为一个穆斯林毕生的心愿，终于到了一次麦加，到了一次麦地那，所以他才会在第七次下西洋以后在回国的途中那么安详的离开了。而这种信仰上的虔诚和身体上的残缺，我想正是朱棣放心让他带着这个全球第二大经济体下海的原因吧。郑和之后再无人选，中国就此对全球化关上了大门。以上四个传说，大家更愿意相信哪一个了？请在弹幕里用1234来投票，大家也请在评论区积极留言，积极讨论。